只要有你在的地方，条件再差，我都觉得很幸福。肉。好了，老高兴，你快起来。嗯。你起来了。出产吧。别闹，起来。哎呀。停电了。嗯，我去看一下。哎，这种事情应该男朋友去。你在这等我。我让你说房间满了，没让你拉什么电闸呀？电真的不是我拉的，这是便捷酒店，谁知道那么巧就他的房间断电了，现在师傅都下班了，明天才能修。那今晚怎么办？人还没洗漱呢。这不正好合你的心意吗？我是那种人吗？你要是不停电我还能稍微占点便宜，这电一停我连一点便宜我都占不了了。我还骗术越来越高明了，说吧，到底想干嘛？我也没想干嘛，我就想陪陪你，收拾收拾行李，送你回家，履行一个男朋友该履行的义务。那为什么要骗我说房间住满了，非要到我房间住啊？我就是想看看你有没有变得温柔一点，不过刚才看着还行啊。严肃点。你是怎么说服前台小妹配合你的？快说！我找了韩木，韩木帮我介绍了威尔森的方总，方总。长话短说。其实我今天一天兜兜转转，也找了七八个人嘛。那后来我找到了酒店前台的经理温经理，他给我介绍了小秋，说配合一下我。其实啊，这房间我早都开好了。我刚才逗你玩的，我没有想要住你房间。所以，你今天找了一路，才没来得及吃中午饭啊？小柔，我知道这一段时间你其实过得挺不容易的，能熬过来也挺难的。其实我来就是想让你开心开心，笑一笑。我知道你是一个特别要强的女孩，什么事都能自己处理，但是女孩生下来不就是应该被人疼的吗？之前我错过了那么多疼你的机会，可不可以在接下来的日子里让我做一个宠你的男朋友？你一笑，我的世界都亮了。